按钮我们之前讲过了，所以你就是自己在做按钮，按下它，自动就输出了。那输出的结果呢，就会是，其实就是把刚刚这个的公式丢过来，然后再一个什么清除，而且你会发现，把这里面的变数嘛变 i 的话，它就自动怎么样，一个一个帮你变动了。OK， 清除的话就不用了，就直接把它变空字串，两个双引号，这样子就大功告成了。OK。好，所以第一步Visual Basic， 第二步的话，确定一下你有没有一个模组，然后把程式写在这里。如果你刚如果写不出来或写错的话，那云端上也有云端白板的位置，我把它写在白板，我建议各位可以把它写在你自己的笔记本上面。然后这两段程式的话，就在第几页呢？就在这个的第二页里面，所以你看到这两个其实就这两个，你 Ctrl+C Ctrl+V 贴上就 OK 了，其实没什么诀窍，大概是这个跟之前做几乎一模一样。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来做另外两个按钮，就是乘积，目前没有啊，丢过来的话就是什么合格跟合格不合格好了，OK， 或者 Yes 或 No 了，另外乘积多重是 A B， 就是看 A B C D 输出。那怎么撰写哈？一样切到 Visual Basic。那撰写的方法哈，其实我也是跟之前差不多。我的习惯还是什么？如果有些一样的，我就把它复制贴过来就好。所以我拖拉加 Ctrl 键，或者是你用什么？用那个 Ctrl C 复制 ，Ctrl V 贴过来一样哈。那我习惯是选取拖拉，有 Ctrl 键按住它就是复制贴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这个里面后面的东西先一样把它恢复成空字串好了。意思就是说，我不过现在变清楚，但问题我也有个问题，就我现在要做逻辑判断，如果说它的哪一个呢，它的平均乘积大于等于60分的话，那我输出合格，反之输出不合格，所以呢，也就是说我有两种可能性，一个是合格不合格，那怎么有点像你需要一个筛选器啦，也就是说呢，所以呢这个筛选器要怎么去写在程式里面，接下来回圈是一样的，反正这些都固定的，那我们需要怎么写一个逻辑，那写法跟那个上个礼拜那个什么刮胡自串那个有点像，在 for 回圈 下一行 enter， 然后我先按 tab 下一阶写一个 if， if 空一格，后面呢就是条件，什么条件呢？如果平均乘积大于等于60的话，然后输出合格，反之输出不合格。那写的方法特别重要。如果那我要抓什么呢？抓那个这个平均乘积这个资料。那这个资料我怎么取得一样，告诉他说你帮我在这个储存格把资料抓过来。那写法就是打一个 sales， 那个储存格 sales 哪一列呢？因为每一次抓的列会跟 i 有关，所以 i 第二列先抓2，把这个资料呢帮我带过来，哪一栏？逗点，一栏 ，OK， 这样的写法特别重要。那这个写法意思是说帮我把这个乘积拉到这边来，OK， 然后让我做什么呢？做判断，判断什么呢？如果这个乘积大于等于60的话，一样空一格所以在 if 的这个后面空格，这个要空格了，这有点像跟写那就是英文的那种叙述方法一样，每个字跟字中间一定要有个空白 ，OK 哈，然后呢，然后 then 做什么 ？OK then， 那再来的话 enter 两下，我习惯打一个 else， 反之的话处理什么？再 enter 两下，再打一个 end if， 这个是习惯动作了因为。你可以先把这个结构先打完之后，再做你要做的，这个是 true， 所以把这个复制过来，拖拉过来好了然后记得按一个 tab 键，意思就是说，它是在它的下一阶，就是它如果是符合上面这个条件的话，才去做什么呢？输出，帮我把两个字输出到哪里呢？输出到这个储存格叫合格，所以这边的话呢。我们在这边就直接在打两个字合格，那反之的话呢就是 else 不合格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一行再复制一个差一个字而已叫不合格 OK 好。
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程式就写完了。OK 啊，特别注意哦，其实哦，关键的地方就是这样的结构 ，if 一个条件，好、啊，条件写在这边哦，然后 then 做什么事情啊，输出这两个字到这边来，或者是不合格，不是这个结果的话，那就不合格。OK， 那我们做完之后呢，把它执行一下，合格不合格就完成了。OK， 好，应该可以看懂我的意思了哈。那写的方法的话，基本上哦，这个结构看起来没什么，但是非常重要，因为以后哦会经常性的出现。那接下来待会呢，我们来看哦，可是如果说我希望呢把这个乘积呢改成叫乘积多重，多重就是输出不是合格不合格，而是 A B C D 的话，那这个结构呢要怎么改？改成所谓的多重 ，OK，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啊，先在那个回圈里面哦，写一个逻辑判断哦。